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手机糖，爆皮葡萄。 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。西瓜泡泡糖。彩虹糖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糖，马克棒糖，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。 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蛐蛐蛋。先把这个小贴画贴到手上，小糖果，还有一个粉色小戒指。 小狐狸，猜猜今天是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美乐迪哨子糖。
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肯丁猫巧克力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